沉淀池的这个堤坝给修复一下，因为前2天下大雨，然后水很多，这沉淀池的水呢太满了就溢出来，然后慢慢的把这个堤坝给冲垮了，冲开这么大一个，冲垮了之后，然后这里面的水全部往这下面跑到人家下面的农田里去了，菜地里去了，把人家菜地什么都淹了，所以今天要把它修复。这个主要是这个土质不好，这里的全是沙土，它这里全是沙土，沙土的话怎么拍都拍不实，就算把它拍实了，被水一冲，它马上就垮了。工地上呢也不听我们的建议，我的建议就是说，让他们埋一根粗一点的排水管，然后埋在这个堤坝中间，是吧？它水位一旦满了，涨上来了，涨到这个排水管的位置，它水就会往外排了，它就不至于涨满了往堤坝外面喷，是吧？往堤坝外面喷，你水往堤坝上面流，这个沙土被水一冲，它慢慢这堤坝就垮掉了。如果它买一节管子，是吧？这管子的距离长度长一点，直接往堤坝伸出去，是吧？比这个堤坝还要宽，它伸出去，这个水呢不会直接留在这个堤坝上，那它这个堤坝就不会垮，是吧？水也永远不会满出来，不会涨得太满了，往这个排水管慢慢的排，是吧？工地上呢不听，他说就这样拦住，然后我们也没办法。像这样的话，这个堤坝以后迟早还会垮掉。现在我就是填一点，拍一点，填个50公分，把它拍实。拍实的时候再填了，又把它拍实，一点点的拍。这样做只能管得了一段时间，不是长久之计。最好就是要埋排水管，预埋，把排水管埋到一定的位置。他们现在就说是这样弄的，这底下呢铺一块大石头，做一个缺口，铺个大石头，到时候水涨上来了就往这个大石头这里流，这样排出去。他们现在就这样弄。